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真心疗愈室，感谢您听到我的声音，我是真真 Elisa。在新的一季五音疗集系列当中，今天我们来到了第5集肺养肺的音乐，搭配的是商调。在五脏中，肺是宰相，而商音呢又有着高亢悲壮、铿锵雄伟的特质，具有金的特性。商音属肺，而商调的乐音呢，就像金一样的荡肺，可以疏泄郁闷、忘却悲伤，可以很好的滋养我们的肺气。根据五行相生相克的原则，火克金，喜胜悲。对于极度悲伤者，可以透过聆听征调式的乐曲来解除悲伤压抑的情绪。而商音呢，就是相当于西洋音乐中的 Re。 商调式的乐曲呢，具有金的特性，是可以入肺的。那么在《黄帝内经》有提到，肺是相父之官，相就是宰相的意思，而父就是师父，也就是五脏六腑中位置最高者，也就称为华盖，为五脏之长。在《灵枢·九针论》有提到，肺者，五脏六腑之干也。那么同时，肺也是人体的除湿机，在身体里管理呼吸的器官，全身的血液所携带的氧气都要透过肺来对外进行气体交换，然后再输送到全身各处。而身为心的老师的肺，最主要的职责就是权衡治理，主一身之气。然而气为血之帅，所以如果生活起居不重视节气时辰，也会使气机紊乱，最后血行不畅而引发病惊。那么肺常见的不适症状有怕风、干咳嗽、过敏性鼻炎、皮肤干燥、容易过敏等等。此外，肺常破，所以当一个人他的肺气充足时，体魄强健之外，做事也会比较有魄力哦。接下来请大家继续聆听我为大家选的音乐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音乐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追踪我的频道。感谢您的收听，我们下周会为大家继续分享五音疗集的音乐。我们下次空中再会。